在故事的最后，我们要带来一曲曲子，是《越来越爱你》的组曲，代表着追逐理想。虽然这场音乐会已经迈入尾声，但属于我们的故事才将要启程。希望在未来，大家都能够谱出属于自己的乐章。After all, tomorrow is another day. Thank you.